祝你脾气越来越大。哎，你呀还别跟我们生气，有本事你给那老娘们打一电话，你啊冲他发。他不敢，他肯定不敢。我赌他不敢，我赌一杯，我跟你赌一瓶。我跟你说，你输定了。是吗？不，我去。绝对的。有。你可吗？我他妈是个男人，我他妈有尊严，有工作有事业，我他妈是男人，我一定比你强。喂，大伟，过瘾，我去。我去，牛皮啊！我去是行。哎，兄弟们听好啊，在场的各有份儿啊，全场开香槟，我请客。喝起来！来，哎呦，希望你年年有今日，岁岁有今朝。干杯！小叔叔过来，可哎，冬眠，你喝醉了吧你？别老这样，人家会不好意思的，是吧？人家不开心吗？我也不开心，冬眠，你为什么不开心啊？我觉得你们男人都是那种视觉动物，只关注这女生长得好不好看，这罩杯是 A 还是 C， 其他的一切都不在乎。所以你们男人看上的只是一层皮。对，我不是。我觉得你也不是，所以你要替那些臭男们喝一个。